来聊聊打鼾。很多人以为打鼾就是睡得香，可是其实打鼾就是造成很多枕边人痛苦的开始呢。能不能请王医师跟我们说一下打鼾的成因？好的，是的，一般的情况下的时候，我们说在普通的情况下，很多人都认为呢，打鼾它是一种正常的现象。其实呢，不是这样子的，它是一种病态的表现，不仅会影响到人们的睡眠的质量，甚至影响到健康的问题。部分的打鼾的严重的人还会影响到呼吸道的障碍。由于呢，呼吸当中缺氧，甚至往往会引起高血压、心脏病、脑血管等疾病。严重的人呢，他还有诸食的症状。打鼾呢，是由于气道的狭窄，气流呢高速呢通达，引起呢我们的震动而产生的。往往呢，它产生的原因呢，临床上大多数呢有4种的症状。第一呢，是因为鼻子疾病的产生。那么鼻子呢本身呢有哪些病变？我们说，因为鼻子呢和咽喉部产生的病变、发炎这些的引起的打鼾，如过敏性鼻炎、鼻窦炎、鼻中隔弯曲，以及呢我们说慢性的鼻咽炎。二者呢肥胖的因素也会。那么肥胖是因为我们人体的颈部的组织脂肪呢过多，脂肪呢它会呢我们推挤我们人体的呼吸道的黏膜组织，使呼吸道呢产生狭窄。第三，老化。那么老化呢是随着年龄的增长，呼吸道黏膜组织也会松弛，造成了呼吸道的狭窄。第四呢，我们是过度的疲劳和劳累。那么过度疲劳和劳累呢，也会呢使咽喉部的组织放松，阻碍气道的一个运行。另外的时候，在平常的往往喝酒多的人、抽烟多的人也会产生这个因素。因为喝酒多、抽烟多的人，它会引起呼吸道炎症和水肿，这样子呢，呼吸道也会产生狭窄的一个因素。原来如此。那不知道在中医上对打鼾的治疗方式是怎么进行呢？请王医师为我们做个分享。